生了没？台湾是大学，大学是什么？大学生的另类双面老师。看这脖子到底，我跟你讲，他吓了一跳，我们摄影大哥。我们有一份这个15000份的这个问卷啊，是问这个15000位的大学生，就是调查说你最喜欢的老师是什么样的老师。第一名呢，就是上他的课要学得到东西。哦，哇，这样讲得很伤人哈，有的老师真的学不到东西。嗯，对，就会一直叫你，对不对？一直叫你背课本啊什么的，对不对？第二名呢，是要幽默风趣的啊。第三名呢，就是说特立独行，自有一套教学方式的。哦，这是今天我们要讲的主题，到底另类老师是不是很受大家的欢迎，而且要多另类嘞？对，要问问看我们的大学生啦。其实学校里面有另类老师的话，会比较吸引你们去上课吗？小雨，哦，我们学校是因为外语系嘛，当然大家都不喜欢修文学课，所以有一个老师，我们有新来的一个老师，就是穿很 hip hop。然后教，然后超黑怕的，超宽的裤子，超大的衣服，然后讲莎士比亚的文学。哦，他是用 rap， 他有时候就是因为大家上那个课都会睡着，所以他就是有时候上课看到大家快睡着，就用 rap 念他的那个。他念得好吗？哦，好屌哦！对啊，所以你还是没学到。对啊，你还是没学到。这一片心意，你看。来，大家讲讲遇过什么样另类老师。来，可乐。哦，没有，我那时候是国小的时候，然后我有遇过一个老师，他是流氓。他是流氓。对，他是，而且他是看不出来的，就很读书人的样子。然后有一次被他吓到是，有一次我听到他们在聊天的内容，他在聊他们年轻的时候曾经去哪里砍过人。好。然后重点是他现在即使他到老了，背后还是很大的势力。可是他是留英回来的，英文很好的留英师。哦，他是对啊，所以就是我觉得反差很大。温温的老师会抓鬼，假的啦，这个做老师真的假？一个教国文的老师，然后他会通灵，就是他在学校如果看到脏东西的话，他就会就是马上就抓起来，通灵，好恐怖，就是抓。厉害 ，Samuel， 就是我们有一个老师啊，他是印度人，长得超级像达摩，就整个头发，然后到胡子，他也会抓鬼吗？一体，没有，他不会抓鬼，他会让水分他扮鬼，他看起来就非常的那种，就自己修东西，就好像在山上啊，山洞里面，然后自己在那里就是成仙。可是他是教我们四福音，就是圣经的课的研究，而且他上课他都讲英文。重点他不会说中文，他来7、8年他都不会说中文，然后翻译是一个超级正的学姐，是非常非常，就是他每次来翻译都穿短裤啊短裙，然后你现在是已经从那个达摩跳到一个正的学姐，对，其实我觉得重点是学姐啦，重点在后面，在学姐啦，重点在学姐，哦，真的是卧虎藏龙啊，真的，什么路数都有，会抓鬼的，穿短裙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很厉害。今天我们请来的也是有正妹也有帅。刚刚你在开靶了是吧？刚刚我不是，你怎么会用夜店的那同样一句话对老师说？他居然对其中一位女老师说：“哎，我们是见过。”没有，有，我忘记在哪里。烂透了，烂透了，你看真的是烂透了。电视还忘记在哪里？哦，对对对，好，来一一为大家介绍。是的，我们今天呢，现在请来的四位老师呢，可以说是双重老师、双面老师。就平常呢看起来是正常老师的样子哦，但私底下呢有些特别、非常特别的身份。哦。收拾